检方不服徐有明以80万元拒保而抗告，高院认为北院已经预知徐有明不能够与本案相关证言联系，高院也和北院看法相同，认为徐有明他是犯罪情节较为轻微，无羁押之必要。由于到案的相关被告都不承认涉及贪污重罪，检方因此也把侦办的重点锁定涉及两岸的白手套，也就是郭克明，不排除要策动郭克明转当污点证人。立委受贿案首度提讯六国栋的办公室主任丁富华和教政与办公室主任林佳琪，关不到一周，检方再度提讯，除了厘清案情，两人想重获自由，委由律师提出抗告拼交保，但最终被高院驳回。帮忙成了多少事？还有帮哪些立委办事？而白手套郭克明行贿者李恒龙也列入这一波提讯，但因为在北基站问太久，检方择日复讯，不过借题也不是没有收获。你有行贿吗？两案中的关键人物郭克明涉及搜狗案条款，还有阳明山土地变更弊案，最终刑责是7年或3年以下有期徒刑。如果在侦查或审判中自白者，可以减轻或免除其刑。检调不排除策动他转做污点证人。七号晚间，郭克明也向北院提出抗告，北院连夜送交高院，高院也完成分案，由刑事第九庭组成合议庭审理。我们独家取得所有在押被告的编号，苏正清2976，廖国栋2977，住在中三社。校三社有2978陈聪明，苏正清的主任于学阳2981，廖国栋的主任丁富华2982，白手套郭克明2980，行贿关键李恒龙2979，住在并社。三名现任立委发现到人马，呈现3连号，不经意的巧合，也让三位原本享福的立委，现在要共患难，在炎热的看守所暂时一起度过。记者纵报道。